香港有一个著名的吹箫人叫潘卓宏 （Jason Poon），那么他是一个超人就是什么都懂，什么都会，那经常是为民请命，就是保护就是市民的人身安全，就是各个方面他都会很有自己的这个观点和意见，还有建议。那么唯独呢，就是那天我听他说关于怎么就是秋冬的时候咳嗽，因为他说他最近得了这个甲流之后呢，一直咳嗽。他说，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说，他认为把自己的衣领竖起来保护脖子，那么感觉好很多。一听这个我就是笑话我了，一听就是 Jason 并没有赶上这个就是世界养生的潮流。实际上，你秋冬的时候是容易咳嗽，不管你是得过甲流或者是没有，那么最好的方法当然就是蜂蜜，就是按照世界的这种现在的潮流，那么蜂蜜会保护你的呼吸道，特别在秋冬的时候，就是特别的就是管用。那么这里呢，我就说很多蜂蜜，任何就是一种蜂蜜其实都可以，只要质量好就行了，纯净质量好的蜂蜜都可以，最好是单花蜜。那么最普遍的就是荞麦花呀，橙花呀，还有就是像rosemary 啊，蝶迷香啊，或者是 thyme 啊，就是万里香这样。那我这里呢，向朋友们介绍的就是加拿大的一根牌蜂蜜，就是加拿大的这个是荞麦花蜂蜜，对呼吸道是很好的。那朋友们可以在网上就是学一下，或者是看一下这个荞麦花，对于荞麦花蜂蜜对人呼吸道就是秋冬的保健的这些帮助这里我就不用多说了。那么强调是说加拿大的蜂蜜，因为加拿大的环境是世界一流纯净的环境，所以呢这个蜂蜜呢也就是特别值得信赖，或者是大家一品尝过一试过就知道你的感觉到的呼吸道的一些缓解或者是舒适这个就跟朋友们说一下。